7-1。7-1。知道了吧？草莓我一口吃完了，一碗全部吃掉，不可能给别人一口。Good brother， 兄弟大爆炸，要自己相信。要开心快乐单纯简单可爱，接得好，这都可以接，这都可以接。空降成功，哔哩哔哩前访功能。B 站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们是承包本期弹幕的新来陈有为，就是要这种风格。我要和你做兄弟在 B 站发起了二创征集，如果让你们投稿的话，想上传什么内容 ？NG 项。你们在片场会偷偷拍下他们的一些 NG 视频或者糗照什么的吗？我知道有他们睡觉的照片有，我睡觉也被拍啊。我被那谁拍了？谁啊？我咋不知道啊？不是他们那个官方发的那个预告就有睡觉的，那是戏吧？戏里面就是睡觉。B 站有很多剪刀手剪这部戏的二创，你们有没有看过？有啊，那个群里都发了。那贝贝说什么？贝贝跟家宝的，贝贝跟你的，还贝贝跟我的。关于戏原来是正经 B 站 UP 主，但只是个四级号，并且割视频这件事，他本人想说什么？我没有割视频啊。什么叫割视频？就是不更新视频。哦，可以更新视频啊。可以啊。我不知道啊，我都是看人家的，我以为更新视频要得到认证。你已经有认证了，你的 B 站有号呀，就是可以发了是吧？可以啊，可以可以。最近想发的一期有没有什么策划？就是出国旅游嘛，现在出不去，所以没办法，所以停滞了。六维有在 B 站搜过自己的名字吗？还真没搜过，之前面试的时候别人搜过我。在 B 站有很多那种你的舞台系列。哦，我这个我知道，这个找别人发给我过。还有那个呢？就是人家帮你剪的那种角色，比如说，比如说，青兰发了，青兰发给我。猜拳就行，猜拳就行。赢一次直接分五个。纷争开始了。不。哎，那怎么才到？知道为了什么？忧愁围绕着我。不，结束。哎呀，我怎么就拍到了呢？哎呀，我反应真的年纪大了就是不对。Ready go！ 要剪刀布。一次贴两张吧，自己定吧，好吧。我也一次贴两张。剪刀布。哎呀，这是。石头剪刀布，不，你这个不行，一次，哎，你就过来，真麻烦。不，完了 ，BBQ 了，完了，完了。十秒钟了啊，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可以。我们准备了道具。这怎么记啊？你跟着他唱就行了。抖肩，抖肩。啊不不，乌里阿拉伯伯，乌里阿拉伯伯，乌里阿拉伯。后期配音啊。
自己对他最大的误解是高冷，那些文比较那什么，高冷一点啊，就前期嘛。啊啊，对。那对新云来呢？他是真高冷，一般发消息过去三天之后回复的。你知道说明什么吗？说明什么？说明关系好。我回我妈都会五天，我回我妈都会五天。我妈已经三天没有打我了。如果我秒回别人，说明关系不好，只是对工作关系。哦，知道了吧？哦，剧里的搓澡戏有个细节，陈佑维的胳膊戳出血了，这是真的吗？啊，是真的，是真的戳出血了。那个是家宝给我戳的吧？我、嗯、啊，你给我戳的。你们觉得这场戏会出现哪些弹幕？专业，唐家这辈不错。在兄弟相处模式里，吃草莓尖尖和吃草莓屁屁，吃第一口泡面和扫尾最后一口泡面，你们会选哪种？草莓我一口吃完了，大家都吃草莓尖尖啊。家宝吃草莓屁屁。就是泡面第一口也要自己吃，那必须的。哎，但是泡面最后一口蛮香啊，最后一口不行，最后一口香，第一口一碗全部吃掉，不可能给别人一口。吃吧，快吃快吃。不是你给我留点，让你吃还真不错，真是。我要和你做兄弟，开启改名大赛，想把剧名改成什么？好兄弟，没了，没了。你有创意一点吗 ？Brother，Good brother， 兄弟大爆炸，非常的 international。网友说你身上少年感满满，你有特别研究过怎么演出这种感觉吗？这个东西就是要自己相信，然后呢，你信吗？永葆童心，要开心、快乐、单纯、简单、可爱。同学，一会儿见，我先走了。看你最近照片是烫了头吗？眼光不错。哇，这戳到了、哦、这是自然卷。要不你还是把我删了吧。你们不会吗？就是有的时候晚上睡觉你们前面就卷了。今天就睡的时间比较久一点，然后卷的就比较厉害。单卷的接的好。这都可以接。这都可以接。如果拍戏发现群演是自己的粉丝会怎么办？正规进来的。啊，正规进来。好突然呗。正规进来的就正规对待了。那不正规进来的呢？不正规进来的叫群头啊。这混进来一个。我要和你做兄弟剧组直播的时候，你频繁卡出直播间，留下了一系列表情包，请给他们配上文字。多少钱？这不是高阳吗？也在，正好六人。给米家配吃饭了，可以给我自己再配一个。前面不是一个吃饭了，真的吗？我先去了。邀请您进入精英独播剧场。最后，请用东北老铁的口吻给大家安利这部剧，并邀请观众一键三连吧。快看吧，马上快播完了。我们这个视频你肯定要一键三连了，好吧？对，我们这个视频必须一键三连，三连完了之后再去三连那个。你们心中的青春疼痛文学必备桥段是什么？必备的桥段就是不知道怎么回事，男主跟女主就在一块了，父亲拒绝他们在一起，然后男生家族企业产生了，男生又生病了，得了绝症。然后呢？结局是什么？只有女主的爱才能治好，最后又好了，一吻定情。